最近老熬夜，黑眼圈都加重，在得物上买了套雅诗兰黛的眼霜加精华，才400多，比专柜一瓶眼霜的价格还便宜。最近换季的物大牌护肤限时补贴价，比大促还划算。喜欢的宝宝可以去评论区看看，还能抽1000无门槛券，衣服美妆都能用。